看着动弹的恐龙，猫咪可不知道这是个什么，小小的脑袋里满是疑惑。恐龙一转头刚好碰到猫咪，顿时被吓到飞起，真是吓死猫了。正面不行，我们就在背后靠近，试探性的拍了拍恐龙的尾巴，但是看到恐龙朝自己走来，小家伙还是害怕极了，抬起自己的喵喵拳就准备出手，但看着恐龙自己装上花瓶，猫咪觉得这家伙不太聪明，于是壮起胆子开始扒着。试探环节结束，猫咪也知道这家伙没什么危险，于是放下戒备跟恐龙玩了起来。但这次猫咪遇上的是老虎玩偶，这个眼熟的家伙实在来者不善，猫咪发出一声嘶吼进行警告之后，结果老虎竟然继续靠近，猫咪更加警惕起来，并且思考着对策。下一秒喵喵拳出击，直接拍在老虎玩偶身上，那力度着实不轻，我可是有2把刷子的。更有人将老虎玩偶加了个底座，这下动起来的老虎把猪群撵得到处窜，场面一片混乱，猪猪们四散逃开。更有男子在老虎旁边放上音响，原本还在睡梦中的猪猪，下一秒听到虎啸声，慌忙站起身往前挪动着，真是太损了。